太阳每一天都是新的，不知不觉中，文明的曙光开始点亮中国的山川大地。早在300多万年前，那时的中国大地上，大大小小的聚落如繁星闪耀，它们遥相呼应，又各自在开创中前行，犹如满天星斗，各成异彩，照亮了上古文明的天空。遗憾的是，那些见证了当年景象的人们，还没有能力把他们的所见所想用任何方式记录下来。和玉石的传奇一同被深埋在地下的，还有那些人类的故事。大河滔滔，一刻不停，数千年光阴已在流水中消散，不知踪影。但那些故事总是会激起我们对沧桑之变的无限好奇与永恒追问：是谁在哪里捡到了第一块玉石？是谁决定放弃把这块坚硬的石头做成工具？是谁找到了打磨它的有效方法？